分享天主圣言，常因生命之泉。下面为大家分享来自天上的权柄，请大家聆听江临期第三周星期一福音，恭读圣马窦福音21:23-27。那时候，耶稣进了圣殿，教导人的时候，司祭长和民间的长老来到他跟前，说：“你凭什么权柄做这些事？谁给了你这权柄呢？”耶稣回答说：“我也问你们一句话，你们若回答我，我就告诉你们，我凭什么权柄做这些事。”罗汉的洗礼是从哪里来的？是从天上来的，还是从人来的呢？他们心中思量，如果我们说是从天上来的，他必对我们说：“你们为什么不信他呢？”如果我们说是从人来的，我们又怕民众，因为他们都认为罗汉是一位先知。他们便回答耶稣说：“我们不知道。”耶稣也对他们说：“我也不告诉你们，我凭什么权柄做这些事。”基督的福音，基督，我们赞美你。主内的兄弟姐妹，我们看到耶稣在圣殿里教导人的时候，司祭长、民间长老有点不高兴了，就来质问耶稣：“你凭什么权柄做这些事？”做什么事呢？首先，我们知道耶稣已经刚刚光荣地进入了耶路撒冷，那些朝圣的群众前呼后拥，耶稣骑着小驴驹，人们说奉主名而来的当受赞美。这么隆重的一幕，对于司祭长和民间长老，他们应该已经知道了这件事情，因为当时欢迎耶稣的那些人基本上都是朝圣的群众，来自世界各地啊，来自这个罗马帝国各地。耶稣进入了耶路撒冷之后，这个时候人们已经就认为耶稣是墨西亚了，而且接着耶稣进入圣殿，清洁了圣殿，把在圣殿里的商人和这个顾客都赶出去，他清洁了圣殿。我们看到在他清洁圣殿的时候，还有一些孩子们在圣殿里喊叫说：“何撒那与大卫之子。”这个时候司祭长经师们就有点不高兴了，因为他们看到有人称耶稣为墨西亚，是称他为大卫之子，这样的话很多人就会跟着耶稣走，他们就会失去自己的利益，所以他们就组织耶稣让耶稣说：“你看，你听见这些孩子所说的吗？”在出了这事之后耶稣就回到了伯大尼，然后第二天再回耶路撒冷，而且在路上也诅咒了无花果，是无花果树不能再生长果子，之后呢就进了圣殿在教训人。在这里司祭长、民间长老已经和耶稣已经发生过冲突了，现在他们看到耶稣在圣殿里面开始讲，以前我们知道耶稣基本上不在圣殿里面宣讲的，这次能够在圣殿里而且是公开的宣讲，这就引起了司祭长、民间长老的不满，因为他们觉得这是我的地盘了，尤其作为大司祭、司祭长，他觉得这圣殿是他的地盘。耶稣阻了他们，可以说阻挡了他们的财路，把那些卖牲口的、卖羊的、卖牛的、卖鸽子的都已经赶出去了，还有换钱的，他们心里肯定已经不高兴了。现在又有那么多人认为耶稣至少是先知，或者说相信耶稣已经就是墨西亚了。因为孩子已经在圣殿里面开始喊叫说：“赫撒那与大卫之子。”他们看到耶稣就这样喊，孩子怎么会喊呢？肯定这些孩子在耶稣进入耶路撒冷的时候骑着毛驴，他们也就在旁边亲眼看到了这一幕，所以他们看到耶稣的时候再一次喊起这个称呼。这一切的一切引起了司祭长、民间长老的不满，因为他们的利益就要失去了。
于是就问耶稣说：“你凭什么权柄做这些事？”他们想，极难耶稣。可是耶稣呢，没有直接回答。他们问：“你凭什么权柄做这些事？谁给了你这权柄？”耶稣说：“我问你们一句话，你们是若是回答我，我也回答你们。罗汉的洗礼从哪里来的？是从天上还是从人间？从人来的？”这一句话说的他们哑口无言，因为他们心里想，如果说罗汉的权柄来自天上，那别人肯定说你为什么不听？如果说罗汉的权柄来自人，那老百姓还不干，因为很多老百姓相信罗汉就是先知，他们又怕民众。在这个时候，他们只好违心的给耶稣说了一句：“我们不知道。”其实他们并非不知道，而是不愿意承认事实。可见他们自愿的和真理来绝缘，扭过头去不听真理。他们拒绝了真理，故意说不知道。于是耶稣回答他们说：“那我也不告诉你们，我凭什么权柄做这些事？”耶稣也拒绝回答他们。我们看到这个司祭长和经师们回答的是“我们不知道”，而耶稣回答他们的说：“我不告诉你们。”这两句话是不同的，说我们不知道，这是在撒谎，他们是在撒谎。耶稣说：“我不告诉你们，我凭什么权柄做这些事？”是耶稣拒绝告诉他们。耶稣很清楚自己是谁，自己的权柄来自哪里，但是耶稣没有撒谎，只是不告诉他们。为什么不告诉他们呢？耶稣很清楚，即使告诉他们了，我的权柄来自天上，我是墨西亚，他们也不会相信。耶稣以前讲道的时候也说过，不要把圣物给狗，免得他们糟蹋了，再来咬你，再伤害你。的确是这样。耶稣很清楚，把真理告诉这些人，他们不单是糟蹋真理，反而还会伤害你，所以耶稣就没有告诉他们。这就是耶稣做事的原则，他非常清楚这些人的心中在想什么。他知道该给他们讲或者不该给他们讲。耶稣在圣殿里本来是在教导人，但是看到这些司祭长和民间长老，因为他们自以为什么都懂，他们认为也是专家，所以说他们没有办法来悔改的。耶稣就不再费那个力气了，不再给他们去讲。今天这个社会上也是有一些人，你想把真理告诉他们，他们却拒绝，甚至他还会翻过来伤害你。我们宣讲的时候也要看对象，不是所有的人都堪当接受天主的圣言，只有天主特别招选的那些人，还有那些谦虚的人，骄傲的人呢，他们会拒绝真理的。只有那些谦逊的人，才能够接受真理。